这当爱做拢袂久呢，脚骨疼腿呢。算讲算讲，唔听小阮啦，有通做遐多一堂。唔捌咧做，初初当安落去做，有影真忝。而且爱吃几工。我要做就做靠靠名气的吼，就是甲咱关山甲乌塘画上等号安尼。今年的收成袂歹，所以我的甘蔗好食哦。张师傅的手艺嘛都好，无那无伊的手艺嘛无法度，做开遐完美。我就说啊，这么累，你干嘛回来做？其实当然有诱因呐、啊，黑糖、手工黑糖这个产业带到未来啊。这阵啊，你对是大人啊，去人个汤铺啊。挂迄种软糖倒来吼，迄阵咱无啥物物件好食，乌糖实在是人间美味啊，足香啊！他是张喜兵，今年56岁，在台南关山号召一群农夫种甘蔗，他们要找回曾经是家家户户都熟悉的甜味，替这个僻静村落开创一条生存之路。新竹科学园区甚至连纺织业都还没有成型的时候，在当时只有制糖业让台湾站上了全世界的商业舞台。蔗糖是台湾古老而且最负盛名的产业，在荷兰时期的热兰遮城日志中记载，早在17世纪台湾砂糖就开始外销。西元1895年后，日本占据台湾，大力发展糖业。到了1930年左右，糖业经济发展到最高峰，曾经占台湾外销出口值的一半，产糖量排名世界第三。黑糖产业的兴盛几乎代表了早期台湾的经济发展。1946年，国民政府成立台糖股份有限公司，采收的方式也从人工转变成机器。但随着糖类开放进口，本土蔗糖无法压低成本，连台糖自己本身都不种甘蔗了。1980年代开始，台湾许多糖厂纷纷停工，荒废闲置20-30年，本土糖厂的糖已经成为台湾历史里记忆中的味道。以前你看那些糖厂的地，南部足木到目前为止还阁足侪拢是糖厂的呀。迄阵啊，拢种真甘蔗，大糖地就对了。日据时期就有那个鼓励甘蔗的种植嘛，其实所以这里其实早期也有种甘蔗，慢慢是不是有进口？然后利润比较低，然后这边就慢慢就消失了。然后是前几年在社区营造，他们又重新找到这一条路，然后就请耆老来教做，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制糖业才重新又开始在社区又重新蓬勃起来这样子。台南南化区关山村位置在台南最东边的山区，在这里有一座南化水库，属于水源保护区。想要进入关山村，得要开车由玉井上山，行驶将近1小时的蜿蜒山路。关山村古称西阿里关，村落中有一条后决溪贯穿山谷，形成良好的天然河槽。早期居民以种稻和麻竹笋为主，
后来蔗糖产业兴起，也开始改种甘蔗给当地的玉井糖厂来收购制糖。窥堂农庄张喜兵的父亲在西元1959年移民来此定居，在那时候也开始种甘蔗，并且自己制作少量手工黑糖。但随着糖业的没落，熬制黑糖的传统也慢慢走入历史。也是十几年前，这嘛是因为这种甘蔗吼，玉井糖厂，啊了，伊个伊着水库，伊个转做落下来来种芒果，啊，种芒果哦，真的很糟，都是农药。你芒果无农药袂起啊，因为你爱顾水果啊，你水果无水，你吹到市场拢无效啊。啊，所以阮先生伊落了讲啊。不过来种甘蔗，啊，这样怎样转呢？转来种做芋糖，种甘蔗做芋糖。关山村地处偏远，交通不便，加上是水源保护区，大部分的土地是不能开垦的。先天与后天上的限制，使得关山这个社区长久以来一直在找寻自己的一条路，直到10年前。张喜兵在政府推动社区发展的政策下，鼓励农民不使用农药与除草剂，灵机一动开始种甘蔗。甘蔗你糖吃的部分不多啦，像这你也看都拢无叫糖吃着啊。啊，草啊会当用人工去处理啊，所以讲安尼较好照顾，伊比一般像袂像山啊，讲你一届药啊抓无着，就全军覆没啊，无共款。像今朝若风台来，全部腰斩嘞，哎呀，都拢规个拢说无人去收啊。其实相对来讲，甘蔗是一个较稳定的迄种农作物。甘蔗属于热带亚热带作物。生长时喜欢高温多雨多日照，而且必须在低温时才能成熟。台湾5到10月份正是高温多雨季节，冬天则气温恒低于摄氏20度，因此有利甘蔗生长及成熟。尤其是中南部，冬天雨少，有利采收作业，属于甘蔗优良产区。每年到了12月份，就是甘蔗采收季节。同时间，一年一度的黑糖熬煮作业也要开始进行。但早在开工的前2-3天，整个黑糖农庄已经开始事前的准备工作：收集木柴、清洗锅具、维修机器。其中张喜兵的大儿子张月腾今年是回乡工作的第3年。请假就很痛苦啊，都要工作，然后每次装病都会被发现啊，那个工作就好了啦，那个手没力气的工作就好了，没力气。要选题目，顾名思义就是它的材质比较坚硬，像龙眼啊、龙眼木跟这个荔枝，这个就是荔枝。黑糖农庄的黑糖熬煮全程采用柴烧。所以在开工之前得准备大量木材备用，而张喜兵竟然用挖土的怪手来劈柴，据说这样木材的表面粗糙，可以帮助燃烧，比用锯子更快更好。他在我国高中的时候买怪手，他就因为家里比较大，那时候买了心里想买这个干嘛，
我们家又不是做工程的，就只有证明他是对的。很多东西我没有怪手，我懂。年轻的张月腾才27岁，退伍后原本在台北工作，但是家里的黑糖制作急需人手，和父母商量后又回到农庄里来帮忙。三人会务农啊，散都不急，散就是没钱。我爸就说住在庄卡住在山顶，我们算山顶住山顶你若轻者不怕夭死，那个其实讲得太含蓄。我们家三个小孩，三个都没有就学贷款，助学贷款。他住在山上，另外一个方面来讲，住在山上就有这个本钱，我多拼一点，然后让孩子不要去背这个债。所以又是一样的问题啊，谁说务农赚不到钱？肯不肯做啦啊？看起来很累，可是我觉得也还好啊。到拢时啊三点，今仔日开工有较晚就出啦。哎，因为这听茶的速度慢啦，你无较早的吼，会做到半暝嘞。算一工要做一寡，有一寡量吼，爱较早的啊。算还有时间，还有够就对啦。哎，是都还好，就是时间很长。你再怎么简单的事情，你做个16、17个小时，就觉得很累。清晨4点多，一年一度的黑糖熬煮作业要开始了。在生火起灶前，张喜兵的太太尤清源在炉灶前摆上了贡品，点上了香，祭拜灶神，祈求接下来的工作都能顺利平安。因为头啊，这3、4天拢会较忝，较不惯势啊。因为做事吼，拢甲平常无同款，逐天拢安尼啊，逐天拢爱早起来，拢3点就起床。深山黑夜里，黑糖农庄的7指大锅开始冒出蒸汽，浓浓甘蔗的香气将人团团包围。甘蔗汁在锅中旋转翻滚，每天一旦开火起灶，就随时要有人在看火固定。这是个长达15个钟头以上的辛苦工作。3、4天前呀，哦，迄阵啊吼，虽然量无遮济，一寡尔，但是拢家己来啊。我家己来，迄真正是足忝的，也要凑甘蔗，逐项拢总部家己来。乌糖要好啊，电话阁有人要来买乌糖，所以讲，迄阵啊是足忝的，对啊。算讲天公有疼惜阮啦，有通做遐济一糖，所以阮才会讲讲大伯足欢喜。我们做事情都不用这样子一直说交代说怎么做怎么做，
所以阮这工交阮这迄个拢当做一个是妈妈，一个是家己姐妹来做伙。啊，艰苦，爱钱爱钱艰苦，你怎爱做拢袂久呢？脚骨疼腿呢？你要骨白做了，就爱甲断落来。脚骨拢会疼腿啊，会疼腿啊，做这工课怎爱做会疼腿？因为这边没有什么工作，就业机会少。对。啊，如果有工作，也是要付出劳力啊，不像一般工厂那种工作。张锡斌的手工黑糖慢慢做出了名气，消费者多了，黑糖的需求量也多了，自然需要种植的甘蔗面积也扩大了。所以张锡斌除了自己种甘蔗，也邀集村里其他农友一起种甘蔗，再以契约价格收购来制糖。山上的农地都是零星块状分布，无法用机器采收，所以到了甘蔗采收期，所有的蔗农都一起下田共同采收，这也是台湾唯一手工采收甘蔗的地方。顺手工的啦，咱咧咧做要做糖要采拢顺手工，啊你若用机器采收的地方要用手工咧加接，迄个。上底，因机器采收拢安尼折动咧，后生咱要加接的是上底。咱这不是大量生产啦，你像糖厂咧大量生产会使用机械对，啊咱这一直拢是爱用咱的人工采收，我做全部一切照人工做，所以讲咱这无法度用机械。所以咱讲的工资继续上。你讲越艰苦是骗人啦，做事人是做了算讲惯气惯气啦。做惯习就好啦，啊你也唔捌做个样啦，你要做会真忝。这骨吼，有阵时啊时常无注意，你骨烂人也无拄吼，骨着是，阮食骨来人，骨头的人是会骨着脚吼，这就安那会。啊下的人，下的人是倒下咧下，哦因咧下倒下咧下吼，你若一个无小心。是上的啦，各种拢有啦，你来拢去种下落啦。哎呀，咱就这手也倒来，拢做安尼，所以受伤的部分渐渐少。技巧当然嘛是有，第一手袂使去下着。这来到这吼，手就好起来，你往这家来啊。伊用刀剑，伊唔敢下。无啦，伊是咧惯势，你啊，嘛是爱会向啊。啊，即摆正甘蔗呢，袂歹啊呢。即摆正甘蔗啥有钱啊呢？哎，伊糖你看一斤卖200块，卖无够。工作很多啊，没有帮忙做不过来，对吧？因为我们一年的糖的产量太多了啦，还不到一年，去年。到卖到十月，全部都卖光光了。主席，市长席，张景峰，哎呦，给那个人接，张景来呀，进来哦。要快速地到。慢来了，不来。一边啊，遐。倒不来哦，气氛冷，真好。菜甘蔗，佫有哪点心好食？唔惊啦。无食讲无体力，等我食完尔。我早顿拢无咧食咧，我足厉害咧。是啊，是啊，两两个。采收下来甘蔗里的嫩茎称作蔗笋，蔗农中年纪最大的丁阿玉就示范剥了一个蔗笋，这是十分美味的农家菜，每年只有这个时候才吃得到。啊，沙沙的哦，啊，南姜菜，哎，要南生笋啊，拢好，拢足好食。啊，伊早就是无遐好诶，花诶花大无糖，较歹消咯。啊，所以阮拢豆豆拢啊，互囡仔出外口发展。啊，毋过阮诶张师傅哦，一担比一担较厉害，研究出来。啊，阮正甘蔗诶人嘛，一担一担去研究，用卖喷药啊，用人工诶除草。
所以阮的甘蔗拢用人工的除草的，所以恁要食我的学堂做放心。无染防腐剂。只要是和张喜兵契作种植的甘蔗，都是不撒农药和除草剂的。原本关山附近以种植芒果树居多，芒果虽然是高经济价值的水果，但是在种植的过程需要喷洒大量农药，这些化学药物严重伤害了土壤。张喜兵体会到农药的伤害，用来制作手工黑糖的甘蔗是完全不撒农药的。我们种甘蔗都用除草机，那不能用除草机，也就是甘蔗还是幼苗的时候，那这么高而已，你那个牛筋绳甩到它就断了嘛，你只能用锄头。哇，那个真的是想到就觉得痛苦。我们有一块地在甲仙，跟人家认识的人租来种甘蔗，然后我那时候记得印象超深刻的，我们拿锄头去锄草，我跟我室舅去锄，锄了三天，两天半还是三天，因为他有经验，所以我就问他说：“在哪转油啊？你瓦久会当喝？一摘啊，炸炸的当收等于泡茶啊。”差别差在这边。对啊，新钢就是速成的嘛，嗯啊，但是哈、哦，你迄个会遗害吼、哦、大自然跟土地啊，其实对咱长久居住在这个地方，对这一块土地来讲，其实会受到伤害的。永续经营的角度去到看，应该是值得的。嗯，因为是后面会带给你更大的收获啦。你头啊是感觉较伤工，啊人吼、哦、较忝，但是你后壁以后。你慢慢啊，去回报给你。除了煮黑糖，张喜兵坚持慢工出细活，种植甘蔗也是一样。不用农药的代价，就是要用更多时间和人力去照顾它。除了迄个爱做草啦吼以外，那就是咱的甘蔗条爱给拔掉。拔掉哦，可以日照充足，啊，甘蔗的糖分嘛较有，对哇，就是不落雨，甘蔗才会甜啊。雨水伤多，虽然会甜，但是吼，伊的含水量伤悬啊，啊，要做糖嘛较费事。啊，像今年安尼较无啥雨水吼，迄个甘蔗做起来品质嘛较好啊，啊，较有糖分。其实就是在不断的争吵跟疲劳中度过他就看到你年轻人，然后就白白的，感觉是你回家是吃老爸的，是不是这样子？我的看就是他给我，然后我的感受是这样，因为我的脸好像不是非常的像个农夫这样子。啊！你们在家都干嘛？数星星吗？我就不知道怎么回答，就笑笑的。现在是笑笑的啦，以前会很生气啦。我也曾经被人家指着鼻子哦，他说哦，年轻人哦，回家哦就要哭给泪啦。我说，你又怎么知道我哭给泪？你就是哭给泪，指着我鼻子这样讲。那对我来讲，我会觉得怎么样？你了解我吗？对啊，所以那件事情我也跟我爸妈
怄气过，我觉得很生气啊，为什么我要承受这种不莫名其妙的质疑。年纪轻轻的张月腾在回乡时也经历了一段磨合期，被人质疑待不待得住还是小事，在刚开始时还经常和家人意见不合起了冲突，而当初会回来家乡其实还有别的原因。对，其实有很重要的一点是，其实从我们自堂开始小有规模，大概是第四或第五年，那时候已经开始有那种那不然早上早一点起来榨甘蔗汁好了的那个习惯了，所以在扩大规模之前其实已经都是那种三点起床四点起床，那我妈身体不是很好，所以你让她三点四点起床其实短期都可以，你要做长期是没办法。而我爸也是，他两个都已经，他们都会开玩笑说他们都可以快要临老的年纪了，都五十几岁了，所以那我就回来。自堂当然是累，可最累的是在磨合的那段时间。没有人喜欢生气嘛，对啊，没有人开开心心的在工作，然后突然被凶嘛，都不会有人想要这样子啊。但是只有我转简讯给经理啊，然后他就不回我了。我跟他讲说，我好忙，所以。我可以把你的电话。张月腾刚新婚不久，太太因为怀孕回娘家屏东待产，双方每天晚上都会上网路视讯聊天。在乡下生活还能够有机会认识老婆，他自己有不一样的醒悟和感受。慢慢走，拜托你留下来。其实哈，刚开始前两年都是在不断的争吵当中磨合了。我认识我老婆的时候，刚好是我跟我爸吵得最凶的一次。我那时候就已经准备都要搬出去了。我在这次最低潮的时候认识我太太，然后搬出去之后去奋斗了一个月左右吧，差不多一个月左右，然后。想说回来取个景这样子，结果我妈妈又是三点起来榨甘蔗汁，然后放不下。是，我有曾经也跟我妈讲，有一次我妈跟我大姐吵架，然后她就躲到房间哭了。我就跟她讲说，其实我会回来，而且我们都很爱你，然后我会回来，其实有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妈妈，她身体真的是不好，因为她三点四点起来。这样持续半年，大概不用说到半年，他就倒了吧。有一天突然就是，我怎么这么有这么好的运气，可以遇到我太太，可以遇到她，然后你就反推回去，为什么会遇到她？第一个，如果我没有跟我爸吵架，是不是会就没有办法遇到她了呢？所以那时候就这样想一想，变成说，所以你遇到会觉得说你遇到一些挫折，其实并不尽然是坏的，它可能会酝酿一段时间之后，才会让你看得到哦，它的这件事情的价值在哪里，没有错。所以屏东不会很冷吗？这不是寒流吗？那你回来你要带长袖哦，真的很冷，爆冷。还是要契合自己啊，你真的是怕脏怕流汗，那乡下不是最好的选择。就像宁愿有人放弃百万年薪也要去做跟自己的本职完全不相干的事情，做自己的兴趣这样子。这是一样的道理，并不是说
这个务农啊，或者是回乡下，一定适合每个人。那我就是刚好适合每个人，啊，也有这个环境让我回来。熬煮黑糖是个漫长的过程，从半夜四点开工，往往要到晚上七点多才能收工，而这还算早的。每天都从天还没亮做到太阳下山，月亮出来，所以黑糖农庄一直都是处于缺人的状态中。还有那个第一波五点多才收的，这个刚才想要烤呢，五点多才收那一锅。回到房间躺在枕头上，十二点半左右吧。蒸人的条件是刻苦耐劳，任劳任怨，包吃包住。啊，对啦，那个到晚上不想睡的最好啦。晓得是头疼甲尾疼较重要，爱控制火，火也控制也好势安尼啦。六十四啊，人见见要领啦，差不多啦，做惯性就好啦，袂感觉讲偌辛苦啦。唔爱咧做，初初当啊落去做，有影真忝，而且爱徛几工啊。时间较长。哎，有时啊，暗时一两点，拢十几点钟。今仔会较早，明仔较早休。我捌两点外困，困吼，四点爬起。到尾啊，阮就是讲，阮家己较早做嘞，较早起来嘞，啊，把迄个一天的工作。提早结束，卖讲做到十点外，你若想啦，你若做到十点，尾仔定十点，几乎要困拢啊十二点外去啊，还佫收嘞，佫遐嘿，佫食饭啊，创啥安尼？累归累，还是有收获的。看到甘蔗汁慢慢浓稠到结晶成糖，历经千辛万苦制作出的手工黑糖，让张月腾也有很大的成就感。真的很骄傲啦，就是哦，可以自己跟朋友来分享一下，就是哦，我们哦这个东西有在做手工黑糖，变成说哦，这是我亲身参与的，嘿，这些都是我做出来的哦，就像。有客人在试吃的时候就跟你讲，你这一口我要做七个小时，对，里面都是我的血与泪这样的。屏东毛豆，新化呱呱园种番薯嘛，全家那个烤番薯就是新化呱呱园的，然后现在应该可以拍到一个关山手工黑糖了。你即摆在煮的时阵，就是火爱愈大愈紧啊！啊，但是等到尾好遐，就火就爱稍微控制。其实对炸制开始吼，差不多爱七个小时到八个小时，看你中间过程的火候大不大，这个也有关系啊。
火固顶，这都是属于男人比较粗重的工作。很自然，照顾大家三餐的炊煮工作就落到了尤清源身上。因为村子里没有菜市场，而且出门一趟也不容易，所以尤清源也在自家农庄旁边种了一亩菜园，要煮饭时就先来采菜摘菜。进回乡啊，同时要采苗菜、油菜、白菜，上好是迄个啦，野菜，啊，佫各类菜嘛，啊，就想着啥就种啥，想啥种啥。今年因为我要请，佫请一个主帮的，请目前了请无，所以我就先来煮。无我是拢爱请一个来煮饭，一点一点的糖，伊的变化都不一样。啊，你要去拿捏个最好势，才上甜。现在还在暖身运动，刚开始都算暖身运动了。看锅炉顾灶火的工作一刻不能停，所以黑糖农庄有一个特殊的习惯，那就是在熬煮黑糖的半年期间内，煮饭的厨房是设在外头，吃饭的餐厅也在锅炉的旁边，甚至吃午饭时，大家也捧着大碗，边吃边坐在锅炉旁边，看着黑糖水熬煮的状况，眼神都无法离开半刻。这是时间等，哎，时间等。啊，这个好遐哦，一鼎来，搁接一鼎，拢足紧的。啊，有当时啊，算啊全神贯注伫遮，你若稍微无注意一下吼，一鼎会歹去，会臭打去。都足危险的，迄拢差几秒钟呀。张喜兵一共有七指大鼎来熬煮黑糖。炸好的甘蔗汁先流进前面两锅做加热预煮，煮开后抽到旁边的大锅静置沉淀，沉淀过后再来到后面三锅继续熬煮，这中间的过程需要不断捞起杂质，注意黑糖水的变化。煮一段时间后，水分逐渐蒸发，把三锅并成两锅，两锅并一锅，到了最后一锅就要十分注意，随时观察起锅的时间。啊，按这个按靠咱这来这个那个感觉，哦，啊，甲伊那个出来啊，那个口味，我那品着就知，我差不多要咬。啊，来最后就是要用水来饲，饲迄个食多。臭味打起来是上尾啊，只上尾啊，只足注意。快要起锅时，张喜兵会用竹片捞些许浓稠的黑糖水，放到冷水中，看黑糖的凝固程度。然后判断起锅时间。好，开会。来，起锅时，浓稠的黑糖会散发焦糖的香味，这时便是跟时间赛跑的时候。两个人要用大勺很迅速地捞起黑糖，到旁边的铁盘上做冷却。慢几秒钟都会让黑糖烧焦。
稠的黑糖放到铁盘上要不断翻搅，并且吹着电风扇冷却，这个动作称为炒糖。但事实上是借着降低温度让糖水的溶解力下降。历经六七个钟头的辛苦熬煮，美味的黑糖就逐渐一颗颗结晶出来。过来，咱看，先吃看嘞，吃看嘞，上准啦。它来就是伊的色泽啊，像安尼就差不多算袂歹啊，正好啊。第一种你袂使哩去过火去，就是烧焦的意思啦。啊，最主要是咱的原料拿好做。做出来熬汤的品质就是好啊。木材煮东西本来就会比较香，因为黑糖在熬煮的过程中哈，也酵素酶转换哈，它会吸收到周遭的那个味道。我们用那个柴烧的哈，会有那个木材的香气。会被吸收到这个黑糖里面去。是最大的区别在我们是全程柴烧，真的有差，真的有差。我们村里有另外两间，他为了不要那么累跟那么麻烦，他们在前半段改成。这个蒸汽式的，它在沸腾比较快，做出来的糖就有差别。锅汤里面的迄、那个，营养成分哦，足济啦，所以讲，伊唔是百分之百的糖，所以讲吼、哦，你咧食袂感觉足死甜安尼啦。伊有很多的营养成分，包括维生素、矿物质，所以讲吼、哦。这对咱身体当然有真好个帮助啊！在熬煮黑糖的工作期间，农庄里也随时都准备了冰凉的黑糖水，供大家自由享用。并且听说喝黑糖水还有特殊的作用，这也会消暑，预防中暑。真的有用，至少这个都是天然的东西。用心制作好品质的黑糖，当然不止黑糖水的用途。许多食品的应用，像是做面包烘焙的吴宝春，以及制作优格的马修严选，都是黑糖农庄的忠实客户。因为它黑糖加优格下去以后，它的口感是多元的，它有层次，慢慢化开了。像我们的果酱，大部分的话都是，就直接吃，是有点咀嚼的感觉。那黑糖的话，它在嘴巴里面还有慢慢融掉，所以它的层次感是比较不一样。所以大部分的接受度都很高，尤其小孩子，是它本身还有很多的矿物质，所以那些矿物质的话会把整个嘴巴的那个味蕾撑起来，所以它那个就不会那么的甜腻的感觉。那对于现代人来说，它确实是一个比较好的糖的来源。然后慢慢的，像这些年来的话，这些东西这样的消费的趋势的话，也是在改变。那我们自己也发现到说，消费者慢慢会想要去找到一些是真材实料的东西，而不是很多添加物加的东西。在熬煮黑糖的时候，黑糖农庄不断的有人来参观访问。而张锡兵也都完全的开放，让人自由参观，甚至欢迎大家当场试吃。直接有人就扛一袋回去嘛，然后有人就是两袋，一袋大概十几包，对啊，这些感觉非常好啊。他们来，其实我们一开始这个糖厂会开放让人家参观，就是
为了就是说，我讲再多你不见得相信，请你来看。从过去的蔗糖王国到现在超市里，你几乎买不到台湾生产出来的糖。台湾的糖业完全依赖进口的，现在能吃到一口手工柴烧的糖是多么幸福的滋味。原本只是想找回小时候味道的张喜斌，从当初几千斤的黑糖产量到今年预估约有13万斤的产值，他的一个小动念竟然让整个村庄慢慢转变，让这个僻静的小村落有了一条崭新的道路。像我们昨天有带全校小朋友，我们就是去做那个黑糖的那个观察参观，然后就是在过程没有问小朋友说有任何亲人然后有参与到黑糖产业，包括可能就是去采收甘蔗的啦，种甘蔗的啦，或是协助制糖的啦。14个小朋友里面有12个举手，然后2个没举手的是因为他的家人都住在外面，对，所以我觉得他对社区是一个很正向的，就是让大家都可以参与的产业。清晨3点多，当大多数人还睡得正酣之时，黑糖农庄又是一天工作的开始。儿子开始榨汁，张喜斌准备生火。想要干，无要做就做靠名气的吼，就是干咱关山甲乌糖画上等号。